不只是台积电，连供应链也是钢铁人。那可以知道是台湾的台积电呢，现在是到美国来设厂。那么去台化掏空台湾也引发热议。不过呢，就产业的业者呢，他们就提到，其实呢，台积电在过去都是24小时轮班的，像这样的情况，其实其他国家是很难复制。我们可以知道，在晚上12点，如果有经过这个台积电在这个新竹科学园区的这个研发的厂的话，你会发现几乎都是灯火通明的，因为呢，在他们这个半导体的制程的过程当中，其实呢是要随时观察他们的参数和配方来做调整，而且呢影响晶圆的因素也非常多，包括他们的温度还有机台的设定都有可能会影响到晶圆，因此呢几乎都是团队24小时的轮班。那么有业者分析说，其实常常都是在这个晚上6、7点下班时间才有接到这个台积电的通知，而且呢是说要赶在晚上12点要来收件，因此呢在大家休息这段时间，其实他们都还在赶工，而且他们必须在早上6、7点、7、8点就要分析出结果，因为早上呢就要来开会了。那么对此呢，其实就有分析业者就提到，其实像这样子的轮班制度，台湾会有这样子的产能，几乎都是靠着 uncall 随时 uncall 才有像这样子强大的产能的。因此呢，在美国员工可能不太可能会有像这样子24小时的轮班，而且像这样的情况，也就等于说美国是很难掏空这个台积电的技术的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